芝麻气啊，这个这是米数啊，按住不放变成码数了，然后按住不放变成米数，这个是清零，这个是调速度折叠的速度啊，然后我们这个是开关停掉，我们先把它回过去一点，收掉一下。这个是 正反转，刚才我都修掉的，现在调节，这个是开关转动的，然后这个是速度，这是百步开了，这是总电源啊，那我打个比方，我们现在不让它转了，关掉。最后呢，这个速度真正停止的时候，速度也关掉，啊，这个关掉。这是电源，整体电源关掉。